你是不是早就知道心月是自己摔下来的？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我从上大学开始就没丢过这种脸。不过，我一直想找机会跟你说，但是我怕你生气，我怕你觉得。 心月是故意撒谎的，我现在更生气。我最恨的就是撒谎。心月撒谎，你不好好教育他也就罢了，你还带着他一起撒谎，啊？这传出去就是岂止耽误，是个笑话。啊！啊！老公，老公，我知道我错了。 我知道我错了，可是我也很委屈啊！每一件事情我都在尽力做好，可是你总是我做的不好，我也不想让你没面子的。我现在更没面子，我们一家三口以后怎么借人？心月怎么在幼儿园借同学？我知道你辛苦，你委屈，可是你怎么连个孩子教室教不好？啊！ 心月和伟云，我都会管好的，老公，我求你了，心月和伟云，我都会管好的，老公，我求你了，我保证，我发誓，我绝对能够管好的。你别发誓，没发誓，你不要跟我再演苦情戏，你不要再演这套啊！你再发誓吧，房子也踢了，你别发誓，我求你了，我保证，我保证。我再说一遍，老公，老公，我求你了，你放开。